琥珀坞消失之谜。史料显示，在列宁格勒战役中，德军占领了黄村的沙俄皇宫。德军发现琥珀坞后，将其拆卸并运往德国，并藏匿于德国科尼斯堡的皇家城堡内，由德军日夜守卫。藏宝的大厅面积小于叶卡捷琳娜皇宫，琥珀坞有一部分放不下，只能另存他处，这就造成琥珀坞部分组件脱离主体而单独存放，也是琥珀坞艺术品遗失的开始。1944年英军大规模轰炸科尼斯堡，使全城陷入火海，数万人被炸死。有目击者说，皇家城堡的藏宝厅被炸塌，德军在轰炸间隙将琥珀坞转移到城堡的另一大厅里藏匿。到1946年，二战的硝烟刚刚散尽，苏德便开始搜寻琥珀坞，但既无结果，寻找者都认为它已不复存在，要么毁灭于科尼斯堡大轰炸，要么殒命于轰炸之后的全城大火。有专家提出，琥珀坞在战时已经从科尼斯堡运抵德国科堡市。还有人猜测说，琥珀坞藏在东德盐矿或美国的银行保险户里。欧洲还一度流行琥珀坞已坠入深海的说法。20世纪90年代，琥珀坞中的一件稀世珍品，意大利佛罗伦萨风格的马赛克画《触觉与嗅觉》突然现身。它完成于1787年，是沙皇叶卡捷琳娜二世高价向意大利画师订购的三幅作品中的一幅，并悬挂于琥珀坞中。此画一露面，就引起轰动。调查表明，这幅画的主人是一位曾在叶卡捷琳娜皇宫参与劫持琥珀坞的德国军官。在运送琥珀坞时坚守自盗，他将触觉与嗅觉偷走，藏在德国不来梅的一家公证处。多年过去，德军军官或死或失踪，不再认领名画，不来梅公证处遂自机变卖，不料遭人检举触觉与嗅觉，遂被德国政府没收。后来公证处同意将它捐赠给不来梅城市博物馆，而该博物馆又决定将其交还俄罗斯圣彼得堡叶塔捷琳娜皇宫博物馆。还有几种说法，比如琥珀坞被漏网的纳粹军官带走后被盟军缴获，并被美国调查纳粹德国毁坏世界文物的专家秘密运往美国，多年后辗转落入个人收藏家之手，至今秘而不宣。而奥地利标准报曾报道说，德军派遣47名士兵将琥珀坞悄然藏匿于丹麦日德兰半岛一个名为阿萨的居民点，参与运输和藏匿的46名德军士兵都已死去，只有克拉夫特一人尚存，他不愿将秘密带入棺材，于是接受标准报采访，公开琥珀坞藏匿的秘密。当然，克拉夫特的说法并未得到证实，琥珀坞已消失多年，但世人的关注有增无减。